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现在是 TheForest 的第3天的录制，难度还是困难录制。嗯嗯，为什么？存档了，存了？应该来进去看一眼，是不是第3天就知道了。应该是第3天了。怎么了？哎呦，我看 RM 的那个别不是，看了，开始了。来吧，开始了。对，怎么是晚嗯，上？咱们睡吧，咱是先我先睡。存的档，然后 OK 可以，嗯哼，来吧。你快没进去，进来呀！那我先睡。睡吧。我第2天了，来吧。然后进来了，你在哪儿呢？在你旁边。走吧。嗯，去哪儿啊？雪山。走吧，去雪山啊。行。哦，我麦克倒了。咱什么时候见家呢？你不要在雪山上见吗？对呀，雪山是这哪儿吧？绕过去啊。不然还得一直跳。有个小水塘。嗯，青蛙叫。哎呦，你看那边有那个帐篷。那是枫叶还是帐篷？啊，枫叶，枫叶，枫叶。嗯，